荣耀发财快报，大仙什么都知道。Hello， 大家好，我是张大仙。新赛季啊，转眼间已经过去数日。PVP 竞技模式固然刺激紧张，但 PVE 日之塔 RPG 休闲中也带着许多细节。本期快报就让我们为热爱日之塔的仙友们一一道来。谈到日之塔，首先就是如何选择一个最实用的英雄了，或数据爆表，或奶量惊人。既然被选择，就一定有它突出的优势。今天大仙就给大家推荐几个日之塔中战力惊人的英雄。第一位就是我们的怪剑仇李信了。为什么说他是怪剑仇呢？我们知道啊，排位中李信作为一个手长有 AOE 有霸体有位移的变态战士，在 PVP 对战中总有不俗的表现。日之塔模式中人物属性最大冷却值被调至 60%， 这下可爽翻了我们的李信同学。本身释放技能后再次平 A 就减少一秒 CD， 堆满减 CD 岂不是如虎添翼？不错，四件智慧套装的双属性与李信的技能机制完美契合，其中智慧护身符单件装备升到满级后更是直接拥有了 40% 的减 CD， 仅这半套装备啊便可以将李信的作用最大化。主天赋造物，副天赋智慧，哪里亮了点哪里。每一个技能啊配合被动触发的闪电效果啊，以及智慧天赋各种稀奇古怪的持续伤害，电光火石之间野怪灰飞烟灭，叫这些守塔的妖怪怎么能不愁呢？第二位便是我们的法爷周瑜了。周瑜在日之塔可谓是呼风唤雨，撒豆成兵，两把火苗接一技能，一套烽火连城 AOE 面积之大，持续伤害之高，让各位玩家不得不感叹红烧野怪的壮举。一三技能本身带控制，更方便打断激光鸟、跳跳猪这些施法前摇长、技能效果还恶心的小怪。赤壁的火神重现于日之塔，主天赋造物，副天赋智慧，有幸点出嗜血天赋后更是战力爆表，轻轻松松200多万输出，3S 评分拿到手软。你学到了吗？第三位李元芳，曾经以打野效率快著称的野区小能手啊，如今受到了版本的制裁，在 PVP 中黯然失色，却又在日之塔夹缝中找到了自己的一席之地。四件智慧套外加两件造物装备，足够让每一个野怪闻风丧胆。排位中一技能套圈圈的伤害已经足够爆炸，在日之塔中学二技能车轮滚滚三秒一次更是大显神威。狂野与智慧两套天赋使得李元芳啊在人群中无论是普攻还是技能都能轻易的打出爆炸伤害，一三技能更是场景 boss 的破凳小能手。不信你去玩玩，10分钟后评论区告诉大仙好还是不好。除此之外，细心的仙友也发现，每套装备都会有一件属性远高于其他装备的部件，例如之前提到的智慧套装中的护符，别人都是提高至多20%的冷却，他却能达到40%。此类还有红色套装中的武器会获得更多的攻速，紫色套装中的护手会获得更可观的暴击等等。倘若你有多余的装备通用碎片，大仙建议优先将这类装备升至最高等级。日之塔全部内容还未开放完毕，就已经有了这么多可玩的东西，在此只能感叹一句，王者荣耀不仅好玩，更抓得住玩家的心呀。好了，本期的快报就到这里接近尾声了，你还有什么关于日之塔好玩的技巧，大可以在我们评论区留言共同探讨。我是张大仙，我们明天见。